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个很有趣的东西，就是这个小房子。你们眼前看到这个小房子，它其实是挂在一个葡萄藤上面。那为什么要挂这个小房子呢？其实用意呢，就是它把雌性的激素放在这个小房子里面，它里面是一个粘板。对，那这样子每隔15天呢，我们来做调查一次，然后看上面有没有吸引到一些雄性的动物、雄性的昆虫在上面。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确保说，雄性动物在交配完之后呢，它把母亲嘛把卵产在葡萄上面。现在是葡萄花很小，现在是大概4月、5月的时候，所以葡萄还没有长出来，是葡萄花很小。那它们会把卵产在这个葡萄上面。那葡萄呢就会有洞嘛，所以下雨天的时候雨水会跑进去，对葡萄来讲很不好。对，那等葡萄长大，它会长大没有错，但是呢可能就会引诱到一些比较，譬如说fungus 啊，譬如说这些霉菌等等入侵，所以这对葡萄来讲是一个非常。确定性的因素降到最低。